维修 Seco， 这编号是什么？阿罗玛是不是？哪里？写在哪边？哦 ，Seco 大型机哈，我知道上次有 mark 了。啊，这边嘛，打开这边嘛。你看心脏也是用一般的哈，然后 IC 板、锅炉、磨豆机用陶瓷的，控谱好扯，用4个，哦3个都是用小颗的控谱。哦，本次维修就是那个那个蒸汽不足，因为蒸汽实在太小颗了，你看。然后其他问题在检查中啊。温度控制调整器在这里，这里。调节颗粒度在这里。